人人的底线都不同，有高有低，高低有主观亦都有客观，不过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知道自己的底线在哪里。我不知道出去做卧底，不能够相信身边任何人，到那阵时唯一撑住你的就是信任。董Sir，拉菲挟持住井Sir。我信拉菲。已经很久没开警枪，那两有没有分别？表面上有，实际上没有。苏清柏起晒你底噶啦，以前都几好有钱，但系中六嗰年家道中落，逼住出嚟行蛊惑，就做咗一个最背担对嘅蛊惑仔。我要上位。之前我同你打生打死，之后变咗出生入死，两兄弟拍住相，发生咩事都冇埋怨。我依然不是你 Madam， 我只想在跌低的时候在你身边陪住你。你争我的嘢，一水还不晒。我值得你用条命争我咩？值。唔知可唔可以嫁俾我咧？乜我唔系一早拣咗咩？拉菲Sir，如果你真系做卧底嘅，俾我跟你啊！除咗你，我唔会跟第二个人嘅。我讲咗几多次唔可以放真感情，只要曾经动过真感情，就算几高级几叻嘅人都会内疚，都会痛。做咩咁关心我啊？余情未了啊！我是嚟帮你的，你上庭指证我啊！咁大场面真系难得一见，不如第日约埋六婶三太公一起开翻台麻雀，睇下到时边个赢，边个输。之间真系一啲兄弟情都冇。而家咪为咗上位，就冇晒底线啦。系。点解要出卖我？错就不必记住，来让我每步也走得自如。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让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那出生死不怕输，任谁亦可。任我可陪伴我在此吗？看留下高贵没有底线，自然没有吧。谁能待我算真假？谁来定性好与差？路人像我日夜也。